大家好，我是产品生命周期管理的第3小组，我是组员梁月虎，我是硕一的。硕班吴宗明，硕2许丰章，大师汪元恩。此影片大致上分3个阶段，首先以企业纪元脊椎中的第8章里面事情永远都做不完的桥段来表达老板是不是只会出一张嘴呢？那第二段影片则探讨在低人力政策下公司里面常出现的一些问题，以及在这些问题下同学们以职场上的经验来做出一个解套。那第3则影片则是将针对大家所有的影片来做一个总结。大家好，我不是古阿莫，但是我今天要来讲一个上班你很烦，我也很烦，事情永远都做不完啊！看到老板闲没事做，只会讲手机，所以又更烦的一个小故事。邵董啊，什么事？明天晚上要打高尔夫球啊？没问题啊，好，先这样约啊。罗姐，什么事？总经理，上次安德烈他是有跟我讲说，我们遭遇到那个报错价，还有那个侵权的问题有一套软体可以帮我们解决这2个的问题。来，你看看我们的产品从概念形成到真正的所谓上市，平均要花6.5个月，这很久那这一份情报也说其他的同业一般推出来，它只需要4个月，太不像话了吧？这我们公司如果这边好好加油，会被淘汰呢。因为我查过了这个产品在制造的时候虽然会有延迟，但是影响其实没有那么大。因为追根究底我觉得这个 PM 跟研发部要负非常大的责任。他们的表现让我觉得很不开心，很不满意。总理，在前2次的报告上面，我也提到那个产品还有产品部经理还有那个研发部因为没有系统，所以我有找过几个那个厂处的处长都问过他们问题到底在哪里。那他们谈到这些事情也是忧心忡忡你再找看看看有没有什么其他软体可以解决先前你刚刚讲的这2个问题。搞不好可以缩短新产品的开发时间是。赶快去刚刚那一个企业纪元脊椎的片段我们呈现的故事其实真正的原因就是低人力的成本政策也就是说一般员工他的待遇偏低，那职能训练不足，年终分红不够优渥，那续薪的条件也不好，缺乏公平性，是没有做到重赏之下必有勇夫，所以会有这么多低成本人力政策的一些状况产生。那接下来我们就来为各位为大家介绍几个实例，来做一些分享与探讨。在一次产能提升的会议中，厂长要求工程主管增加机台的输入，以力增加生产速度。公司要求增加产能，我希望你的机台可以去把你的推碳降低，让整个速度可以提升，把产能拉上来。我的机台已经到最高速了，真的快没有办法提升了。因为这是你的问题公司请我们来做事情，又不是请我们来推事情。那公司的政策是这样，又不会买机台，你自己想办法。做不到的话，你自己去跟你的上头解释。
在自产的提升会议中，厂长要求工程主管增加机台的修复，以利增加生产速度。以下是我们本组建议的一个做法。公司现在要求增加产能啊，那我希望你可以去把你的机台的那个take time把它降低，让整个机台的生产效率提升，去增加产能。我机台已经到最高速了，没有办法提升了。怎么会没有办法提升呢？派一个工程师啊，去生产线那边直接站线，看看机台的那个结构点、机构点，接货跟接货之间有没有停顿。如果有的话，那就是我们可以改善的地方啊，就有机会去借由修正那个 recipe， 把产能拉上来嘛，这样就不用花钱啊。是不是？真的呢，我怎么没有想到？我立刻去做。那如果我有问题，马上会向你汇报。好，再讨论。部门中因有人离职，需要引进新人，而出缺的职务位居较重要的排程规划，因此主管要求现有在职的员工去挑战困难度较高的工作。当初简单的工作先给新人接手。小明，那个公司最强的那个小恩说要离职被台积电，他这个工作排程很重要我希望你可以去接这一个部门的位置，这样它整体运作会比较顺畅。老板，我现在做这个事情，我已经做了很久，而且很厉害了。那新人他就应该多去磨练一下啊，找个新人去那边做，这样子不是比较好吗？可是我们这个部门工作大家很久都没有变动过，那我希望每个人不能安于现状，应该去轮调一下，多学习一些新的东西。这样，好像不是很公平。小明，那个公司我们部门内最厉害那个小恩工业台积电的，他出缺那一个排程位置的话，我希望你去接任，这样我们整体部门内运作会比较顺畅，比较好。老板，我现在做这个事务我已经做很久了，然后我可以很厉害，又快又好。那至于那个位置，就留给新人应该多磨练一下让他去啊。不是这样讲啦，我认为在这一个部门内你的能力也不错啊。由你来接那个最严重、最复杂的排程，是最适合也不过。尤其是这一个位置对未来的晋升跟绩效也都会有相当大实质的帮助。而且你如果做得起来，也可以在这个部门做一个标杆人物，对你将来的发展非常有帮助呢。真的吗？可以加薪？又可以升等，好，我会努力试试看。下情无法上达，一言堂，老板永远是对的。情境：极乐公司目前工厂城市cycle time竞赛，也就是要将产品从原料、半成品到成品依最快的速度产出。但目前实际影响最多的原因，乃在于机台稳定度不佳，常宕机，造成存货天数上升 ，cycle time 不好。小明那个公司现在正在从事那个生产竞争你们的部门的目标一直都没有达到如果今天要看清楚那个机台一直在宕机，然后才会影响生产进度。那制程太常一直在 rework 或重新再做一次，这个才是主要的原因吧？工程部都已经很努力了，那你现在生产线的人力到底有没有用满有没有 idle 的线上人员一直跟我讲，那个都是机台的问题，它检验时间测机太长，检验时间过久。他们说他们已经反映很久了，我们是不是应该重视一下，正视这个问题你不要跟我讲这么多啦，反正这指标你给我做出来就对了啦。那个小明现在工厂在生产竞争
那你们部门一直都没有达到那个指标哦。主管，请你要看清楚，那个机台一直在宕机，才会影响生产的速度。然后制成中的产品也常常一直在 rework 或者是重新生产，这才是主要的原因吧。而且线上人员啊，反应很久，都是机台的问题才会造成检验时间过长。他已经反应很久，我们是不是应该正视一下？我们应该利用精实管理精神哦，我们走到现场，实际解决问题。从明天开始开会，直接到现场开，我们把时间花在对的地方，并且看看现场人员的反应如何。没有问题，有常人也支持，我相信赛锅炭一定会开始进步的。因为我提议啊，是不是能针对改善问题的人做出表扬或嘉奖？这样子啊，大家应该会勇于起来反映他的问题。我相信这是一个良好的循环。倾听基层的声音很重要，而且要有回馈，不能因为人少就不改善。这个提议不错，那就这样子办吧。谢谢。组织无情，人才不忠。这个情境呢，是极乐公司去年营收净利大赚了200亿元，但是对于员工的分红啊，以及相关利益却罔顾。老板啊，去年公司赚了那么多钱，然后现在又没有分红，跟当初我们进来的时候谈的一点都不一样。而且现在，景气又不好，又放了一些类似像无薪假的东西，到最后动员人力的时候又叫我们去支援中资业企业，这样子我们非常的没有会出来。这就是公司的政策嘛，我们只能遵守，要不然就另谋高就啊。不要在老师这边抱怨东抱怨西的，我们做就是了。老板，不瞒您说，其实我的学历跟经历也是不错，那我可能就做这个。怎么都是这样。这是我们建议可以改善的地方。第一，应该建立资讯系统，以保存并累积技术与经验，将知识留在企业内的资料库之中，而不是留在随时可能会离职的员工脑袋里面。第二，可以考虑提供员工的待遇。第三，善用资讯技术，可弥补人才不足的情况，并可以让一群次级人才去完成高级的工作。但是一定要用对的地方以及职务，否则很容易造成更大的灾难。最后呢，我们这一组呢，来为大家做一下结论，针对整个系统跟每一本书啊，来做一下简单的那个心得。那其实整个那个产品生命周期管理，它最主要的3个要素便是人，那资讯科技以及流程实务。那在人的方面，它是连贯的流程跟资讯科技的矩阵。只要人受到良好的激励，在这些地方都可以发挥到比较好的表现。那在资讯科技呢，它算是整个那一个产品生命周期管理的一个促进器。那在一开始，如果就把人跟那一个流程实务考虑进来这个资讯科技里面的话，就会运用的相当好。那在流程实务方面呢，只要在操作啊，人可以。它这个流程实务的操作里面，可以让人去达到一个良好的互动与沟通。那这一些互动与沟通，如果是做得很良好，然后又受到激励的话，那这一个产品生命周期管理整个系统便容易获得整个一个比较大的成功。那我讲讲我这学期学到就是最有感觉的，反正最有感觉就是一开始我们在看那个东西的故事，它里面有劈头讲那个经济的成长。我的想法就觉得，我自己的感觉，经济成长是不是真的有必要？像我们一生其实很努力在工作，那其实我们工作的目的无非是想要更好的生活。但是工作之后，你现在回头想想，你是不是真的拥有更美好的生活？其实我每天的工作它占据我们一天的时间，事实上还蛮长的。
事实上，像我自己就觉得，我失去了跟家庭相聚的时间，然后比较少的闲聊，因为我们工作回来就比较累，比较少的闲聊，然后对一些亲人，就是假设你兄弟的近况啊，事实上也没有像小时候这么亲密，渐渐就开始疏远。那对于你自己，我少了放空的时间。以前我可能当学生的时候很容易放空，现在没什么时间放空了。然后你对物质的欲望啊，真的是书上有讲，东西能用就好。他也看得出老东西事实上有它的价值。想想看这个真的还蛮合理的。你想想看，一个包包它就是一个包包，你真的有差到我要多买一个包包，那东西能用就好。然后压抑你自己的消费，去看看，增加自己内心多一点内心生活。这个是我对这本书是很有感觉，真的是很有感觉。这是我对东西的故事的看法想法。那以下就变成我来分享，就是在企业巨人中间的一些心得。然后一开始的一些问题的一些侵权啊、报错价的一些发现啊，然后其实是没有问题。然后还有到两家系统商的那个竞争，然后也提到那个后来系统的一些带入，然后它里面的一些各个模组的一些问题的一个回馈，还有磨合，其实这是都是每个环节都是有人去完成，然后影响它的成败，其实都是人，所以我们的影片其实都是一直在描述的一些长官或部属之类之间的一些相处或者是沟通之类的，其实很多问题都是因为是有逻辑的。所以就是从老师上一课第一本介绍的书，从东西的故事开始，一直到后面的很多的个案，像 AT 还有 OT， 还有《企业巨人脊椎》这本书里面所提到 PLM 系统的问题，里面有很多不只是讲到外面可能系统没有做好，或是它的流程有问题，更多的是在这个金石观里面也是提到，也说到我们人其实是最重要的问题。这很重要，所以我们说3次，人是最大的问题，是人需要改变。所以呢，我们觉得若是一个企业需要做得好，不仅外面的配套是做的，外面的这些它的设备是很好的，更重要是他们的员工是有一颗真诚的心，能够愿意能够吸引人去做正确的事情。若是这些它的制度能够是人性化的，也能够激励员工更多的把自己摆在公司里面，那想这个公司的前途是无限光明的。以上是我们的影片报告，谢谢大家。这是我们觉得可以改善的地方。我们第一是对不起，大家。部门中因有人离职，需要引进新人而出缺的职位比较重要，位居重要的排程规划，因此主管要求现有的职员、现有在职的，点来了，GG。上星期啊，安德烈啊，他有跟我讲说，我们上次遭遇那个问题，那个侵权啊，还有报错价的问题啊，有一套软体可以解决的。你要那个啊，我每次都这样讲去赞美的话会死。没有，这是心理嘀咕啊。那你可以讲啊，你可以就扯撇过头去。我有啊，我撇过去了。你刚刚你可以撇过去，我说这样要赞美。好，说完。我刚才撇过去。好，没事了。等等啊。